你好，这里是爱好悬疑片的兔仔，今天带来东野圭吾推理系列。这是由东野圭吾三本短篇推理小说中挑选的十一个故事而成，每集都是个独立的故事。第五集《蜜月之旅》，寺庙中进行着葬礼，一名女孩在大人外出时打开暖炉，一氧化碳中毒身亡了。孩子的父亲中川悲痛欲绝，一年后中川和尚美前往冲绳度蜜月，在飞机上中川把戒指戴到了尚美手上，一旁的老夫妻见状祝福了他们，看着手中的戒指，尚美不禁想起了中川的女儿。中川说，如果活着的人不幸福，失去的人也会难过的，鼓励尚美要往前看。难道中川真的放下了吗？只是短途旅行而已，尚美不理解中川为何要带大号行李箱，一路欣赏风景似乎已经一扫了阴霾，来到酒店办理入住手续，很巧又碰上了飞机上的老夫妻，他们相约有时间的时候喝一杯，看着老夫妻的背影，不禁感叹他们好恩爱啊。来到房间，上面摆出了女儿的照片，原本想通过这次旅行和妓女拉近关系，中川脸色突然变得很难看。来到高级餐厅用餐，又见到了那对恩爱夫妻，上面想和中川一起像那对夫妻一样白头偕老，中川的态度却显得有些敷衍。回到房间，看着熟睡的尚美，中川不禁想起了自己的女儿。他来到洗手间清醒，一股愤怒涌上心头。当初把尚美带回家时，女儿对他十分抗拒。尚美心累地说道：“我果然成为不了她的妈妈。”事故当时天气十分冷，女儿一直躲在被子里发抖。正好家里空调坏了，想到仓库中还有一个尘封已久的暖炉，只能暂时拿出来给女儿去取暖。这时同事打来了一通电话，原来中川把重要的文件不小心带回家了，现在公司急需要这份文件，正要骑上摩托车前往公司，同事又打来了电话，因为客户已经到了，现在过去太晚了，让中川把文件传真过去，急忙跑出门来到便利店。可不巧的是，正好碰上歹徒来抢劫，等醒来的时候已经在医院里了。准备再婚的对象尚美打来了许多未接来电，电话那头传来了噩耗，女儿出事了，拖着还没有恢复的身体赶往女儿身边，奇迹并没有发生。中川很确定自己出门时关掉了暖炉，尚美神色慌张地说，女儿可能是自己开了炉子。这时中川注意到煤油是满格的，自己很清楚地记得煤油当时已经用完了，而且邻居也目睹到了尚美提着煤油回家，难以控制住心中的愤怒，掐着尚美的脖子撕心裂肺地问道，是你杀了我的女儿吗？尚美没有反驳，杀了我吧，闭上双眼仿佛等待着中川的处置。次日中川望神地盯着大号行李箱，昨日飞机上的大叔邀请他喝一杯，问他妻子去哪了，中川只是回答他出去买东西了。这时大叔注意到了那个大号行李箱，他问道，你有没有一瞬间想杀了自己的妻子？气氛瞬间变得诡异起来。大叔说了他的过去，年轻的时候他牵着6岁的儿子出门去接妻子，在铁道口妻子和他挥了挥手，儿子以为母亲在叫他过去，松开父亲的手跑了过去。就在一瞬间悲剧发生了，他怨恨妻子害了儿子，甚至想代替儿子杀了他，不过后来才明白，那时妻子抬手是想告诉儿子不能过来，这么多年都错怪了自己的妻子，最该责备的是没有牵住儿子的自己。他告诉中川，所谓的误解如果只考虑对方的行为是很难解开的。中川重新捋了一遍事故当天发生的事，当时自己启动了摩托车引擎，同事打来电话，匆忙离开时忘了关上，终于明白因为自己的疏忽导致了大祸，连忙跑出门寻找尚美。尚美和大叔的妻子在一起，原来昨晚他没有忍心下手，尚美摘下戒指跟他提出了分手。中川问尚美为什么不告诉他事实，尚美终于说出了实情，当时进到家里闻到一大股味道，看到女儿昏迷不醒，连忙呼叫了救护车，关掉了摩托车的引擎，为了不让中川自责才故意伪装成暖炉事故，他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掩饰中川的过失，他不想中川一辈子活在自责中。中川曾一直冲动想杀了尚美，他觉得自己没有资格留在他身边。大叔劝道，即使无法获得幸福也可以一起分担痛苦，他们也是因为两人共同往前迈进才能战胜悲伤。女儿去世是一件非常悲伤的事情，但对中川来说不是得到了更重要的东西吗？尚美握住了他的手，他重新把戒指戴在了尚美手上，这次他终于放下一切，决定二人携手度过余生。故事到此就结束了。
了，尚美为了中川可以不顾一切承担罪责，但失去女儿的痛苦让中川没有办法注意自己身边的爱人，差点又酿成了大祸。只有放下过去才能拥有未来。这里是兔仔，我们下期再见。